有粉丝留言说自己的电动车前轮啊咯咯一响，而且还左右摇摆啊，那是什么原因呢？下面我们就请潘老弟啊，拿我们这辆小型的电动车啊，给大家做个演示啊，看一下是哪里的问题。大家好，我是潘老弟。这个我们把这前面的车子把它撑起来啊。好，先把我们车子给支起来啊，用我们的千斤顶啊支起来之后，我们就好排查了。那这个咕咕的响了，补足的不有棍，就轴承有磨损了，我们换2个轴承。这种情况普遍啊都是咱们轴承的损坏啊，所以我们在这里呢更换轴承就可以了。而前轮呢一般是1对轴承啊，就是2个。那么我们现在把车子给拆下来啊。可以看到我们这种10几年的老车子呢，它是比较好拆的，但普遍前轮都比后轮要好拆一些啊。轴两边螺丝给拧下即可啊。对，拧下，然后把轴拿下，我们的轮子就拿到了。这是个轴承磨的，就是进水啊，会锈啊，这都会让我们轴承磨损啊，从而导致轴承的一个损坏。我们把这个轴承把它敲下来啊。好的，刚刚是先敲了下面的轴承啊。对，怎么敲你把它敲下来。这个小车子一般都是6200的轴承啊。6200的轴承。我们现在拿了一个新的轴承过来啊，大家看一下包装啊，型号6200是不是啊？一定要买对型号啊，你型号不对，你轴承装的就是错了啊。现在呢，我们把这种新轴承啊给拿过来装上去，一对哦。拍平啊，水的慢慢的把它靠下去。刚刚潘老弟提到一点，就是轮子啊一定要摆平了。你如果摆的不平，你敲下去可能就敲的有点问题啊。把这个套排的正中啊。好，再拿一个轴承过来，换那个7轮轴承比较好换的。好，敲摆几下之后呢，就差不多了。好，我们上去，安装上去之后，然后看一下感觉有没有问题啊。那我们到这里呢，本期的演示其实已经差不多了。只要把轴螺丝和对应的垫圈给装上去就好了。现在这边螺丝给拧上去啊。咱们这辆车子也是有一定历史了啊，是一个来自速派奇品牌的车子。好，我们现在摇动轮圈，正常，一点不刚手啊，没有问题啊。那么本期视频其实也是一个演示的视频啊，我们这辆车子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非常感谢大家对本期视频的一个支持。如果你想学习更多电动车维修的知识以及电动车电池的保养知识，可以持续的关注我们的频道，关注我们的视频，关注我们的账号。那么下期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